撤回，别出来！娘娘，喝了吧，少受点罪。谁在那儿？殿下看见什么了？甜，母后睡觉觉，母后睡了，睡了。吓成这样，倒省事儿。一个傻太子，留着也翻不了天。皇兄今儿精神倒好，弟弟敬你一杯，可别一会儿又闹起来。乖，张嘴，喝了有赏。皇兄，马，大白马下！洗脚，弟弟洗脚。够了，把他带下去。再这么留着，哪日冲撞祖宗牌会，陛下脸上也不好看。母后放心，儿臣明白。殿下，夜里凉了，回吧。马儿乖，回窝吧。皇后娘娘体恤殿下，说舅公荒了多年，准殿下去给先皇后烧几张纸，也算尽孝。殿下近来受惊，陛下也点了头。长公公是要拦圣意。好，烧纸。饶娘亲。舅公灰大，长公公就别去添乱了。殿下还认得吗？当年这儿可热闹了，听说先皇后走的时候，爬都爬不动。短毛毛，别抓我！差不多了。松水了，快救火！烫！娘亲，烫！不要关！不要关！不是我，上头叫的，救我呀！凤仪宫年久失修，殿下烧纸时受了惊，撞破窗才出来，所幸只是肩上擦伤。一进舅公就闹成这样，病根还在，宫里盯不起他再折腾。陛下心疼他，可这孩子留在眼前，日日被旧事缠着，也苦。儿臣也怕皇兄哪日伤了自己。殿下，火好大，妈亲害怕。父皇，皇兄先在宴上失仪，后又于舅公引火惊驾，儿臣不敢妄议兄长，只怕再留宫中，迟早酿出大祸。成害可怜，倒只为些责罚。依你们看，何处合适？朔州偏远，少人打扰，封地虽苦，可总是皇恩。殿下，贵好，出去玩，不用背书了。只是皇兄病重，身边人也要严刑，免得到了地方又……我要大屋子，要马车，要殿下松手，松手！还要漂亮媳妇儿陪我玩。不给就不走，我住这里，我尿这里。放肆！要车，要屋，要媳妇儿陪我玩。封朔王，旧王府拨给他，车价按亲王例，3日内离京。
顾家那个女儿不是还在教坊外候追，只给她随行照料。陛下仁厚，又有大屋子喽！顾氏，往后好好伺候寿王，别想着自己还是顾家小姐。你有糖吗？殿下坐好，别碰我。殿下出宫了，朔州该去一趟了。又来个吃人粮的王爷！车上有粮，抢他们！殿下，不能下车，护着车，别人靠近。王爷带着粮来享福，咱们饿死也没人管。献了！飞起来了，都来接呀！别扯这个，先撤！别打我，坏人！刺史大人说只推车，没说还要挨打呀！刺史，你也饿了吗？那你多吃点。下官来迟，惊了王家，罪该万死。朔州灾民不懂规矩，还请王爷莫怪。有，赶走他们！王爷受惊了，王府已备好，请王爷先歇着。城中杂事，下官自会料理。这就是亲王府，连造房上荒时人。说是护卫。白天那一下，只是还没被踩死，以后要在这儿站住。下官来迟，惊了王家，罪该万死。朔州灾民不懂规矩，还请王爷莫怪。他们咬我吧！王爷受惊了，王府已备好，请王爷先歇着。城中杂事，下官自会料理。这就是亲王府，连造房都像荒了10年，门口全是刺史府的人，只是还没被踩死。白天以后要在这儿站住，还差得远呢。这米都长霉了，还能给人吃吗？城里闹灾荒，王府也得体恤百姓。刺史大人说了，先将就着吧。王爷有的吃就不错了，别挑三拣四。肉，我要吃肉！别碰，脏！没有肉，骗子！王妃，这东西煮了也要闹肚子。糖呢？你昨天说有糖，没有。王府每日就这些数，想吃好的找刺史去。疯什么疯？林家的粮要送谁？是你这种傻子能管的？林家有糖！管事慢些，小心脚下。王妃，这东西煮了也要闹肚子。糖呢？你昨天说有糖，没有。王府每日就这些数，想吃好的找刺史去。疯什么疯？林家的粮要送谁？是你这种傻子能管的？林家有糖，管事慢些，小心脚下。王妃，这东西煮了也要闹肚子。糖呢？你昨天说管事慢些，小心脚下。没有，王府每日就这些数，想吃好的找刺史去。疯什么疯？林家的粮要送谁？是你这种傻子能管的？林家有糖。早知道来朔州是饿死，还不如流经矮板子，门儿都出不去。跟着蜂王有什么活路？你在找什么？粮袋里藏盐票，怪不得发霉的米也要从同一只手过。有盐票又怎样？门外都是高明德的人，明天照样送猪食。刺史大人体恤，今儿多送些，王爷慢慢吃。常公公，你也没吃呢。我年纪轻，扛得住。谁敢私逃，被外头衙役拿了，王府保不了。留下来，至少还有口热水。没糖吃了，不要去找糖。今天就出去闹，高明德正等你犯错呢。抢糖吃，大家都有糖吃。王爷出门找糖啦！糖碰，大糖碰！王爷走错了，小店清白买卖，不敢招待。苦，糖坏了。
不是让人卖给我家的那种，煮出来一股霉味儿。林家粮贵成那样，还掺啥？抢钱了！说我抢夫，莫非？青天白日，王府众人抢粮抢钱，叫小民怎么活呀？停营！说王殿下，刺史大人请您去公堂说话。王爷是亲王，你们敢？下官只敢护送，百姓都看着。王爷也不能踩了朔州历法吧？王府是闹得难看，可这粮真不对劲。林家平日说官仓都收这批，咱们吃不得。大人，我想年轻的国人面前，这朔州城里难道就没天理了吗？王妃，林掌柜所言，你可有辩白？王爷虽贵为亲王，但在朔州天子属同房，现王爷便能兼选有作乱。本官如何治理这朔州？驾！大红马找糖吃。大官人，你兜里有糖，不给糖我就不起来。殿下，这是公堂，来人，把殿下扶开。唐票，这是我的唐票，为什么送给我的朱氏跟林家送给官仓的票是一样的印？高大人，既然要讲国法，那便请大人看看，这林氏粮铺给王府送的美米袋子里，为何会夹着官粮的运粮票？林家究竟是在卖私粮，还是在倒腾官仓？小人冤枉，这是底下人弄错了，拿错了袋子。这是粮铺进来，涉嫌盗卖官仓，本官自会严查。不报核实，官自会神志不清，但纵奴抢铺扰乱街市属实。即日起8凤3月闭门思过，王府上下非诏不得擅出。主子，俸禄被罚，门被封死，咱们连明天的米都没了。这么闹下去，真要把命闹没了。会，但他们也快急了。叫唤什么？刺史大人说了，嫌少就别吃。蜂王还想吃精米？都拿进去，洗干净，把能吃的留下。要饭喽！王爷要饭喽！给你吃甜的。堂堂皇子，在街头与乞丐分食，成何体统？大将军，我告诉你个秘密，拿着耗子。风言风语，拉下去！大将军，我告诉你个秘密，官仓里没有米，米都变成小耗子跑了，跑到东边的大红子里去了。风言风语，拉下去！大将军不信，明天大车拉土，不拉米。谁？大将军，林家那个被封的仓，夜里有大车在运土呢。高大人的肚子是不是要装不下了？闭嘴！你个疯子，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吗？我知道，我还知道，明天北仓压粮，高明德要的是粮价再翻1倍。你想当一辈子看门的狗吗？明日北仓压粮，别再乱跑，跑了就真没饭了。你觉得他会帮你？他不过是个不入流的军官。他倒是没抢那个孩子的饼，没烂透的人才能用来剜肉。你觉得他会帮你？他不过是个不入流的军官。倒是没人卖。你觉得他会帮你？他不过是个不入流的军官。他倒是没抢那个孩子的饼，没烂透的人才能用来剜肉。没粮了，官府不放粮，这是要活活冻死我们啊！北边大仓有热汤，好多大车，白花花的米堆得像山一样高，去晚了就没有了。大官人要把米运走，卖钱买糖喽！北仓，去北仓，不能让他们把我们的救命粮运走！裴九川，刺史大人有令，敢有冲击官仓者，格杀勿论。不许放箭，我将齐手合力起来，拦你过去。若此强行关城，存粮充足，全仓激起兵变，请大人开仓。大人，开半仓，营盘就在。裴九川，刺史大人有令，敢有冲击官仓者，格杀勿论。放箭，不许放箭，我要吃热汤。仓里有饭，坏人不可以碰。这是官仓重地，仓外已经猛马百姓了不少人。北仓昨日明明登记了整仓衙务，有市民和军反该责弄，看责天责人。开半仓。裴九川，刺史大人令，敢有冲击官仓者，格杀勿论。放箭，不许放立起来，拦住就行。仓外就出了口了，饥渴的百姓没饭吃。胡闹！官仓重地，岂容你们煽动民变？既然仓里有粮，为何不能先开仓分粮？难道不见官仓粮，请开仓？开半仓，平坛救灾。大人，昨日押粮入库，
末将亲手过秤，北仓存粮充足，若此时强行镇压，恐激起兵变，请大人开仓。开半仓，平凡救灾。裴九川，刺史大人有令，将冲击官仓者格杀勿乱，放箭！不许放箭，把盾牌立起来。仓里有饭，坏人不给。这是父老，王爷都饿疯了，还计划着百姓没饭吃。胡闹！当日押粮入库，只有你们才能走。若此时强行镇压，恐激起鬼仓所抢刺，请大人开仓，开半仓，平摊救灾。昨日说有粮，今儿怎么又关了？昨日已关半仓，谁在居中闹事，安乱民论？朔王昨日疯闹，险些酿成民败，今日起北仓封闭清点，任何人不得靠近。大人，孩子昨晚就没气儿了，再等清点，等谁活着来领？不开饭，我也死这儿，大家一起饿死！殿下，别再添乱！大官人怕死人，这里有2个，城外还有，数不完。昨日北仓登记整仓押入，票上也是林氏盐行转运至官仓，可昨夜只放半仓，剩下的粮在哪儿？王妃不通仓肉，就别拿碎纸。今日若说没粮，烧发过秤，便可经手兵羽一同受问。高大人，人已经死在仓外，今日再关仓，城里就压不住了。你们这是逼本官！你们这是逼本官！朔王怜悯，准其3日协放北仓粮。本官在旁监督，若再有乱子，罪责自负。大唐爷有义就有饭，小娃娃先，老子走不动的也先，大个子排路头，不许抢堂。按王爷说的排，插队者逐出3日。王爷活命恩，草民记着。大人，几位乡绅在写联名帖，说赈灾不能在一家说了算。先让他笑3日。快马诵经，告诉殿下，朔王没饿死，还把手伸进了官仓。大人，协理赈灾这事暂且认，等经理来人，连印带人一起拿。快马诵经，告诉殿下，朔王没饿死，还把手伸进了官仓。大人，协理赈灾这事暂且认，等经理来人，连印带人一起拿。一个傻子能逼刺史让仓印？殿下，要不要再催皇后娘娘？派钦差南下，好好看看我这位皇兄是疯得更厉害了，还是活得太好了。慢些，都有，别挤着孩子。中有毒！朔王放毒咒害民，封国拿人！别再喝了，裴将军，封国葬！谁敢封国？按回争论！裴九川，你护着毒粮，是要一起担罪。殿下，好吃，大官人也吃，一起吃，别给我吃。裴九，你不是说王府害民，怎么不敢吃？别睡，看着我，吐出来，快吐！小的只是按吩咐换袋，真不知道。这袋粮不是北仓原袋，是昨夜被人调过。王妃，救救我儿子！能吐出来就有活路，别停。主子，你何苦自己喝呀？他不敢吃，百姓才敢信。王妃，救救我儿子！能吐出来就有活路，别停。主子，您何苦自己喝呀？他不敢吃，百姓才敢信。宋良义被我押在柴房，等天亮送审。他活不到天亮。王府拿到药包已经够麻烦了，活口再乱说，本官就真要替他陪葬。大人，钦差快到了，毒粮这事要不要推给林家残党？推干净。蜂王这条命怎么就这么硬？进城后先去刺史府，仓印今晚之前要见到。朔王擅起官仓，聚众扰地，虽出怜民，亦失法度，即刻交还北仓临时仓印，必府养病。朔州政务由钦差会同刺史查办。殿下病体未愈，还是交印歇着为好。不给，这是我的饭印，谁拿谁饿死！
殿下若不懂规矩，本官只能代为保管。殿下，追，别伤人，印必须拿回来。祖宗救我！有人抢饭！祖宗救我！钦差大人，这是朔王祖祠。祖祠也不能藏官印，让开！小心！祖宗吃掉了，饭印没了。大人，砸开就能取，不能抢苍印，明日还要示众。李大人，今日祖祠还稳夺印，明日周棚停了，谁来担这个乱子？印今日被抢，北坡地方乡绅指手画脚。大人有圣旨，自可强取。只是城外老幼若再倒在学林天停了州，你们放粮照旧，天策粮大人。大人明断，祖宗看饭，谁偷谁挨打。李婷没印子啊，不是怕你，是怕门外那些碗。他也知道饭不能断，能退第一步，就能看出第二道坎囊。主子，钦差要查账册、粮袋和经手人。咱们刚接手，旧账都在高明德和林家手里，他们要是做文章，所以苍印先活着，够吗？3日不落下，够看清谁急着杀账，谁还能从账里活。一家老小的积木还在府衙，嘴硬救不了谁。这个会算数，我要他给顾当先生。是临时东账旧印，可账面写的缺口在下，墨也不对，山道松烟墨上压出半年前的水痕。新知好书香，先生教我，这个是昨天画的，不是旧的，墨还不一定。钦差黑呢？这样的账也能当王法罪证？这个会算数，我要他给顾当先生。新知好香，先生，这个红拿的怎么照反了？这印是临时东账旧印，可书面写的是春言，旧印右角缺口在上，这本缺口在下，墨也不对。3日前新磨的松烟墨压不出半年前的水痕。钦差大人，这样的账也能当王法罪证？账有疑，自然要再审。韩九郎押回死牢，本官亲自问。不该，先生跟我回家数米粒。韩九郎方才当众指账有假，若立刻押回死牢，明日城里只会传钦差灭口。王爷要个账房陪着养病，难道比这传言还重？李大人，韩九郎伤重，先交王府看管也无妨。人还在朔州，跑不了。3日，人若少一根头发，王府担责。先生上车，数米粒喽。殿下白日那一闹，是要救我，还是要我的账？都要。你留在死牢，只能替高明德背一口黑锅；留在王府，账能活，命也能活。都要。你留在死牢，只能替高明德背一口黑锅；留在王府，账能活，命也能活。王府没钱，银行烂账一堆，关卡又在自首手里，殿下拿什么许我路？朔州未必只有烂银，只要你把账算活，我便替你拿回命和路。我不叩头，先算3天，3天后，账若还死，我自己回牢。朔州只有烂盐吗？未必。你替姑把账算活，姑替你把命和路拿回来。洗澡，脏水洗白白。你要做什么？盐井账我翻过了，朔州井盐苦，杂灰重，卖给本地穷人都嫌刺嗓子，就算账清出来，也卖不上价。再过滤一次。不对不对，沙子先睡，黑炭后睡，白布盖被。还是苦。不对不对，沙子先睡，黑炭后睡，白布盖被，洗一遍不干净就再洗，娘洗也要搓3回，还是苦。再熬下去，再熬下去，炭、柴、布都要耗尽，王府没这个本钱玩。古藏的纤尘，白的最后出来。脏的先沉，苦的先走，白的最后出来。不苦。不苦。像雪，
真像雪。殿下，这不是算账，这是改命。刺史府新令，盐货出城，加宴加税，无票不得过。刚做出一点儿，他就要把路堵死。神仙血，不苦，尝尝，尝了夸我。1点盐，不收钱，诸位只尝味。朔州盐什么时候这么净了？只接试水小单，现银不赊，数量有限，先到先得。大人，要不要把摊掀了？不急，不急，货出不去，名声再响，也只是盆里水。高大人也吃血，吃了不生气。2家小商客各定10斤，钱少，但能买柴和布，下一锅能开。2家小商客各定10斤，钱少，但能买柴和布，下一锅能开。大人饶命，小的只是烧柴。朔州私造银盐，为报朝廷，形同私盐，公坊封存，方子和盐样由钦差带走验明。这是王府严谨试制，昨日才出第1批。封了郭坊、周鹏和盐账，全得断。交出提纯法，朝廷接手自会周全。这是给父皇的舔血。殿下把东西抬到行牛做什么？写给父皇。李大人看见了，李大人送。大人，这若报上去，也是大人的功劳。祥瑞也好，私盐也罢，须先验方，方子留下，折子本官自会上。不许偷，父皇吃不到，会打人的。大人，经理及第。消息是从哪里漏出去的？驿站有人问过盐雕和上折的情况，小人只报过平安，绝无他言。大人，不如将配方握在手里。若二殿下以为我独吞祥瑞，谁来替我死？就写祥瑞预言，钦差亲验，朔王府造办入京城县，攻防暂复。那2个工匠现在何处？莽人！真的成了。李婷不是帮王府，而是怕两边都要他的命。昨日行由已准工坊复开，誓言要送临县验价。王府货，税银翻3倍，缴付另验级。李大人准你做，没准你出城啊！谁借王府车，今晚就别想住店了。朔州路窄盐贵，规矩更贵。韩丈王若嫌难，不如回去教王爷数米粒。住手！货物有疑，先暂扣。人要是再闹事儿，直接关押。先停2日吧。人都伤成这样，货也扣了，再送就是往刀口上撞。有盐没路，账盘再漂亮也是死账。换糖嘞！神仙血换破车换驴换小鹿。你有纸，我有血，能换。北门大路别走，三里坡有废炭药，探车能过。我家要车明早去临县，彻底能藏2袋，可要是被查，只送到界碑就行，剩下的路我们自己接。大车走不了，让小贩走。探车、药车、舟车，剩下混进挑担，每份只够赔1回命，不能多。关外巡哨我能拖半个时辰，多了高明德会察觉。那张老哥这腿，王府会养他一辈子，不是傻，是欠他的。关外巡哨我能拖半个时辰，多了高明德会察觉。那张老哥这腿，大车走不了，就让小贩走。探车3份，药车2份，舟车2份，剩下混进挑担，每份只够赔1次命，不能多。王府会养他一辈子，不是傻，是欠他的。路是用人塔出来的，别让这腿白断了。16份，出去5份，卖成3份。银子虽然少，可是真活银。大人，
临县有人收了王府禁言，小路都让他接活了，城门就成了摆设。查一下，谁给他们带的路？大人，不备仓亏空，打点经理，林家那边灭口安置，银子实在转不开了。卖几处边角铺，不许漏刺史府名。粮铺留门脸，盐摊留票根，先还现银。脚摸着。韩长房，3间粮铺，1处小盐摊，分2手落气，可真要被高明德知道，我这腿也悬。气上不见王，你拿银，我们拿门。那几间破铺，他摸去也养活。谁买王府的盐？往后商会不切米，不收货。王妃，孩子刚能喝粥，我不敢赌。怕是应该的，先不让孩子吃。小花先吃，大黄也吃，吃完不死，坏人哭鼻子。你说毒，你先吐血给我看。盐是同一包，锅是同一钩，王府不逼你买，今日只是，若有不是，王府赔药。我老骨头先尝，苦盐吃了半辈子，毒不毒？舌头还没瞎。畜生吃了没事，人也未必。不苦，盐是同一包，锅是同一口，王府不逼你买，今日只是，若有不是，王府赔药钱也赔命。我老骨头先尝，苦盐吃了半辈子，毒不毒？舌头还没瞎，不苦。你说毒，你先吐血给我看。净盐不高卖，稀薄散卖，米只卖3日口粮，多了不出。谁替王府走过路，先赊一回。韩爷会称米，会记账，不往米里掺沙就收赃。罪过，我们以前可是洗干家铺里的人。先拿回去熬粥，明日来还钱，不够就记账。王妃真不涨价？先拿回去熬粥，明日来还钱，不够就记账。真的不涨价吗？今日不涨，明日也照牌子，若涨，牌子先砸给你看。买血送热水，排队不抢。大人，那间边角铺转了2手，最后像是落到韩九郎手里。破粮铺烂盐摊，倒成了他的脚。再让他走2步，朔州底下这条路就该换主人了。买血送热水，排队不抢。回去告诉二殿下，本官会给一个能交差的结果。二殿下问：盐方未取，苍蝇未收，风病未验，李大人还要在朔州耗到何时？二殿下还说，若结果不好，京里总要有人担。大人，王府那边粗使丫鬟已经收了银，明早例行搜检，东西从后院花坛挖出来，人赃俱在。这一步走出去就没有回头路。再拖，东宫先杀大人。那就让蜂王先谋逆。这么晚还倒泔水？奴婢怕明早味大。臭水，花花喝臭水。不挖，让他明天自己挖。若真是谋逆物，等他挖出来，王府上下都要跪刀口。刀都架到脖子了，半截拆开，砍的还是我们。让他把刀举高。挖。钦差例行搜检，王府上下不得走动。坏人又抢饭，祖宗快打他！顾青娥，奴婢昨夜看见有人在后院埋东西，怕是冲撞圣上。李大人昨日才查过账，今日又搜府，总得有个由头。别动！朔王府私行巫蛊，诛害君妇，封府拿人！小泥人，查真真，查真真！夺下来！拿下！谁来同罪？李大人，谋逆2字说出口，今日就没有小案了。巫蛊咒君构筑王府满门，祖宗还有糖！胡扯！封王府私藏违信，罪加一等。小泥人扎父皇，纸老虎咬弟弟，好多针，好多粮。祖宗还有糖！胡扯！封王府私藏违信，罪加一等。小泥人
父皇，纸老虎咬弟弟，好多针，好多粮。大人，五谷人赃俱在，先押王府。这封来路不明的东西烧了这烧，当着这么多人烧，定王府，我们就把这封信一供到州衙乡绅钦差案头，到时候查的不是木偶是谁埋的，是边粮去哪了。为时甚长。高府救火期边有一笔边粮不入仓，票根被刮过，李大人手里那封真假可以可查，就这也可以查。大人，东宫那边，大人，木偶来路不净，证据未足，王府粗使丫鬟先押问，五谷案押后再查。本官办案，不劳治守教。李婷，你敢如此对我？够了，这里轮不到你说话。好戏开场了。不是铁证，只够诈。临时旧账缺了3页，高府旧函又偏偏提过边将上岛，我照痕迹补了一封。李婷认得东宫的旧印，所以不敢读。他不是怕我们，是怕一查到底，自己先被东宫舍掉。高明德多疑，今夜必会动手。怕就够了，刀举得越高，掉下来越疼。李婷今晚就走。这已经背了，他说回京密报。卖，西市2间粮铺、北沟盐摊还有三里坡那条探路全抛出去，银子先回我手里，别叫韩九郎闻到味儿。有人在急脉铺路，加压的低。这口井才刚开始见水。京里来的大人，这就走了，还说谋逆，今日说不敬，怕是没咬住。什么？李大人回家喽，别偷我饭印。他没倒，可城里人都看见他退了一步。退这一步，够他割肉保命了。今儿开始，他会把能见光的口子往外抛，换银子，换人情，也换退路。不抢肥肉，先拿会流血的口子。西市2间粮铺、北沟小盐摊、三里坡探路都挂了急价，可卖家说买主不能露王府名。东街那间大铺不要，门脸太亮，高明德会反咬。我要北沟盐摊2家小粮铺，还有三里坡柳树沟要达到3条路。粮铺小，能压州价；盐摊偏，能进细盐；路窄，能绕关。好热闹！四师府怀疑有人私买官舍铺路，弃之带走，人也带走。这些铺是民契买卖，四师府要拿人。文书呢？裴九川，你管得太宽。路上有灾粮，有盐货，也有军中采买。谁今天毁弃，明日断的是城里粥锅。剩下的你们慢慢查，这几处银货两清。今日每户只领3日米，沿岸小包走。赊账的按手印，走过货路的人先结半钱。米若掺沙，拿回来砸柜台；盐若发苦，也拿回来。神仙血撒一点点，不许当糖啃。王妃，这米真白。大人，北沟盐摊、三里坡探路都转出去了，柳树沟那边的人也认了韩九郎的票。我丢的不是铺子。魏大当家，朔州城里如今最肥的肉不在府衙，在王府。朔州苦盐能洗成这样，方子、现银3条出关暗路都在王府。你今晚进去拿走，人替我埋干净。况半城东粮200石，黑风寨几百口人要熬到开春吧？杀亲王，价不止这些。高大人记着，黑风寨拿粮杀人，不替谁当狗。我只要王府今晚没活口。不对，
今晚外头太静。裴将军那边还没到。裴将军，刺史府夜查军械，您的人得先点名。这个时辰长，滚开！不对，今晚外头太静，裴将军那边还没到。有人！关二门，不如进灶房，灯别全灭。有人！关二门，不如进灶房，灯别全灭。客人来了不见，不礼貌。殿下，进内室。大胡子，你来抢糖啊？他还得说给你东粮铁矿，对吧？高明德给你的粮，够不够你寨里的人活到开春？寒光，别再装疯卖傻了。你以为我真的疯了吗？高明德给你的粮，够不够你寨里的人活到开春？大哥，银子不多。配方在哪儿？暗路账在哪儿？说慢一句，我先剁你身边人。抢糖还带刀，真凶！疯话留着下辈子说。你不是来抢糖，你是来替高明德死。你带人进来，城门就会封。你抢到方子出不去，你杀了我，亲王的血要有人背。到时府衙喊一声剿匪，黑风寨这3个字，正好替他洗干净朔州烂账。嘴皮子挺利，证据呢？东角楼能设前门，北巷能堵退路，城门口能验你的粮车。高明德这人怕死，绝不会只放你一把刀进来。谁？大哥，外头真有攻手，府衙的人堵了北巷，还备了火油。等里头见血就放火，一个匪都别漏。你早知道。我知道他舍不得粮，也舍不得铁矿。给你画饼，这么一趟，是怕你不肯进来。黑风寨听着，王府以为放下刀，还有话说，敢伤王爷，今晚谁也走不了。你的人到了，想瓮里捉我。若要捉，刚才就放箭了。你的人翻箱找银时看了3次粮袋，你不是只缺钱，你缺粮。高明德让你当刀用完就折，你现在砍下来，黑风寨能痛快1晚。门外的兵退3步，你说我听。你放下半寸，我们谈明天怎么活。人都在外头，你敢单独跟我谈？我若只会怕，刚才就该钻床底。疯不疯得看谁问。经理人问我疯，高明德问我更疯，你问我可以少疯一会儿。黑风寨再抢下去，开春官兵一到，寨里老弱先饿死，壮的再被挂城门。你今晚杀我，那跟你走就不是送死。我不让你跪，也不让你喊主子，先做3件事：守3里坡探路，护1趟盐车出关，再看北沟铁脉有没有人偷挖。粮从哪儿来？账谁算？做不成，做不成，我凭什么信？王府盐粮行出粮，按人头发米，盐粮行立刻断。账走我手，每1车盐，每1斗粮都有双票。你的人互报到哪儿，领到哪儿，我也卡你。
萧晨会缺失性命。撤，走北墙，不碰铺子，不碰人。大哥，就这么走？今晚是被程方营逼退，不是给谁让路，记住了。真放，追急了，他们还是匪，给一口气，才会回头看路。3里坡那趟，我先护一次。粮要是虚的，下一回我还从这门进来。路要是脏的，王府也不会给第2袋粮。你真信他？不信人，信饿肚子的人会算活路。魏剑山也敢跟我玩两头？一个山匪吃了我的粮，转头去听风说话。大人，王府今晚有程方营看着，硬闯怕是怕，再怕，明日韩九郎就把旧账翻到我祖坟上。今夜进王府，封王、顾氏、韩九郎一个不留，帐下严防烧干净，谁活着回来，银子翻倍。若裴川赶到，那就让他赶到一座死人府。这道夹墙空最适合翻，用倒钩绳，一落地就能到内院。侧门下半锁，别放利刃、刘响、韩九郎。帐下左周通底，严防分3份，别放一处。妇孺进灶土地窖，明帐摆在正堂，给他们看见。常携带旧谱，不许逞强，听响就灭灯。主子，那您呢？我在内院，他们要找我，就让他们进来。有备，还内院。别出声，活着才有明天。关门！杀了他！裴九川，关后门；魏剑山，堵侧墙，留一个会说话的。高明德养的狗跑得也不快。压住！高明德养的狗跑得也不快。高明德已经没牌了。快开门！刺史大人奉急务出城。这么早走啊？不等王府给你送行，山匪敢拦本官！昨夜王府遇刺，此事身上有刺史府腰牌，北门暂封，谁也别出。昨夜王府遇刺，此事身上有刺史府腰牌，北门暂封，谁也别出。误会，我要见乡绅，我要在城楼上说清楚。说啊，城里人都等着听。昨夜刺客与本官无关，朔王挟私怨，纵兵辱关，这是要乱朔州。大官人真会说，那这个人你的认不认？银票，刺史府发的，令是高大人亲下，杀封王，烧账房，践奴攀摇。不多念账，只问3笔：北仓少的粮为什么从林氏沿路出去？独州粮袋为什么换成刺史府后仓旧袋？昨夜死士银票为什么你急迈铺路收印同号？为了得过独州，差点没了命。高大人，这些年赈粮、盐税、仓印，都该给寿州一个交代。没人替你拿刀了。我替经理办事，汴梁沿路哪一笔是我一个刺史吃得下的？你们敢查上去吗？敢吗？今日朔州只认该认的，死你一个。你若把该咬的、不该咬的全咬出来，经理会让你一家陪你上路。好一个封王，你们都等着吧，经理不会放过你，不会放过朔你。好一个封王！你们都等着吧，经理不会放过你，不会放过朔州。
高明德再蠢，也不该死得这么快。朔州那些良言兵全绕到皇兄身边了。经理都说朔王虽疯，却有福气。到了朔州，连颜都变白了。福气？再让他在外头养半年，福气就该养成刀了。把人召回来，述职、治病、尽孝，哪个理由都好听。回到京中，一堵宫墙比朔州10万山路管用。召朔王回京述职，太医院会诊救急。朔州镇务另行派人交接。奴才这就拟旨。朔王萧承谢赈灾有功，特召回京述职，念救急入京后由太医院会诊调养，钦此回京见陛下，可是天恩。回家看父皇。朔州盘子还热，您一走，新刺史一来，经理随便伸手都能摘。朔州能让我活，不能让我赢。要赢，只能回去。朔王萧承下赈灾有功，特召回京述职，念救急未愈，殿下高兴傻了。回京见陛下，可是天恩此。回家看父皇，吃宫里的点心。殿下，称病拖几日，精明德刚射死，那时候朔州盘子还热，您一走，新刺史一来，经理随便伸手都能摘。不想回，就从山路走。要赢，只能回去。殿下，称病拖几日吧。经理不是朔州，那里真能把人吃干净。高明德刚死，朔州盘子还热，您一走，新刺史一来，经理随便伸手都能摘。不想回，就从山路走，我能把你藏到开春。朔州能让我活，不能让我赢，只能回去。您在京里装了20年，好容易出来喘着口气，又要回去。若还像从前那样装疯卖傻，他们会变着法折辱。就印象还要记，有人愿意把我当病人，就让他们先松一口气。可你不会再把自己全埋进去，对吗？他们已经怀疑了高明德的死，就让他们召我回去的时候，我会说，那经理会更快怀疑。既然瞒不成一块石头，就做一层雾，看得见影子，摸不着深浅。主子，20年。我病了他卖傻，我不伸手。回京后旧印象还要紧，就让他们先松一口气。可你不会再把自己全埋进去吗？他们已经怀疑了高明德的死就是他们召我回去的理由。既然瞒不成一块石头，就记住一件事：我回京不是去求他们放过我。走吧，影子，回京看病。加倍寿州的石头，若真藏不着我回去，我回京看影，摸不着深浅。那经理会更快怀疑。不埋了。可你不会再把自己全埋下，对吗？既然说话，我会说。朔州这边谁伸手，我剁谁。今晚先记主要的，到明后再快事。我走吧。回京看病，兵我能看住。可没有王命，新刺史一到闻道，就能把城防营拆了。我一走，经理派来的新刺史会先碰粮，再碰盐，最后碰兵。寿州若还靠我一句话撑着，3天就散。你长兵鼓，也长粮道护送，兵不离粮，粮不离兵。仗若都从我这儿走，经理摘桃最容易先拿我开刀。明账给新刺史看，活账给颜良心走，暗账只记经理来往，前路你掌，但大笔银子出入，谁偷挖谁截路。我一个山匪到成了给你们盖印的。山路矿口探路归你先，你看。但矿石要出山，必须含酒郎记账，陪酒穿护道。你想独吞也吞不下。经理若传急信，红签到、黑签到、白签到。主子，若3签一起到呢？那就是我在京里出事，3签一起到，听他最后一句。我随你回京，怎么传得回来？殿下回京后，若真不再实施装疯，朔州怎么？不用你们进京救我，你们要做的是让经理知道，都会断给他们干。刀脏不脏，看砍谁，你护我，你抢民我剁，这是最后的退路。经理若传急信，红签到、黑签到、白签到。主子，若3签一起到呢？那就是我在京里出事，清河市明县3签一起。我随你回京，怎么传得回来？你在京中见人、地铁、松药坊都能走明路，朔州不能只靠暗线，太暗了，迟早闷死。这是最后一条退路，那就是我在京里出事，清河市明县，他的亲笔信比我的风话管用，3签一起到。我随你回京，怎么传得回来？你在见人、地铁、松药坊都能走明路，朔州不能只靠暗线，太暗了，迟早闷死。回京后若真不再实施装疯，冰洞怎么护京城？不用你们进京救我，是让经理知道，动我做的粮盐路矿都会断给他们看。若他们不动你，只伸手摘寿州呢？给一点明账，让他们以为摘到了，真正能活命的路不进官测。殿下回去了，还认不认黑风寨这把脏刀？刀脏不脏，看砍谁。你护路我认，你抢民我剁。经理明线我接，信若到不了朔州，就说明经理有人封路，到时按黑签走。以后不是谁信谁，是谁也不能绕过谁，这样好。不好听，但能活。主子，这下您在京里也不算一个人了。从前我装傻，是因为身后空着，是因为身后空了。现在身后有路了。听说王府净盐好，客商想一次订500斤现银。500斤没有，小铺散卖最多10斤。有钱不赚，含账房真怪。朔州盐走朔州规矩，想买排队。大客人，给我糖，我给你血。殿下还认得京城吗？京城有大点心，还有打人的弟弟。你给我点心吗？殿下病没好，客官莫怪。
井里来的脚，踩山路不疼啊？我只是迷路。迷路还带矿徒，你们京城人真细心。别杀，宽松点，留一条缝让他跑。殿下说了，死人的嘴太干，传不了话。蜂王就会弄血盐，矿口还早着呢。朔州城防营什么时候有京城口音了？抓虫子，裴大将军抓到大虫子。朔王殿下，方才那号令是您教的？我不会，我只会骑马。大虫子欺负我。别弄死，稳住压下去。盯仗的已放回一路，山口那个也会跑，城防这个留着是。压下去，别弄死，稳住一路。盯仗的已放回一路，山口那个也会跑，城防这个留着审。你今日只演了几眼？够了，让他们回去说朔王病轻了些，可脑子还乱。用到经理人错看我第一眼，之后就该换法子了。回京后，你还要这样笑吗？你说不再把自己全埋进去，可京里每个人都等着看封王。你若不封，他们会杀你；你若还封，你自己会不会又回到从前？我3岁那年，在凤仪宫偏殿，看见母后被灌了毒酒。我3岁那年，在凤仪宫偏殿，看见母后被灌了毒酒。屏风岛的时候，刀尖就在我眉前。那个内侍问我看见什么，我若说看见了，母后刚死，我也会死。所以这张脸，不是你骗来的，是他们逼你戴上的。是棺材板盖住我，也保住你。我就笑舔地上的毒酒，说甜，说母后睡了。后来他们都说我吓傻了。所以这张脸不是你骗来的，是他们逼你戴上的。是棺材板盖住我，也保住我。那日旧宫起火，我从药柜底下抠出来的。太医院当年给我写过病档，惊厥失语，神志不定，都是他们替我盖的壳。你要借这个回去？不是一回去就好，那样太急。先让他们看见我还是会怕、会笑、会说胡话，可要让他们也看见我能听懂1、2句，能记住1点账，能在该开口时说半句清楚。先让他们看见我还是会怕、会笑、会说胡话，可要让他们也看见我能听懂1、2句，能记住1点账，能在该开口时说半句清楚话。主子，那不就是让他们怀疑？他们本来就怀疑，我要的不是让他们全信我傻，是让他们以为我病再好，脑子时清时乱。差不多，旧样子拿来挡第一刀，清醒拿来接真正的局。等太医院旧档父皇的顺水话经理人的轻敌都凑齐，风壳就能慢慢收回来。我会看着你，若你又把自己往那张脸里埋，我会提醒你。好。王爷，早些回来。都吃饭，别抢糖，等我回来给你们带大点心。别跪，雪冷，回去熬粥。裴贵，殿下，朔州兵粮不断。王爷，早些回来。都吃饭，别抢糖，等我回来给你们带大点心。别跪，雪冷，回去熬粥。殿下，朔州兵粮不断。我回京看病了。账路会活着往京里走，山路谁碰，我让他少只手。我回京看病了，从今天起，封王这2个字，不能再把我困住了。
从今天起，蜂王这2个字不能再把我困住了。朔王殿下路上辛苦，陛下体恤，命殿下先入太医院偏殿静养诊病，等脉案出来再朝见不迟。王爷病中，我随行照料。救王府已收拾照料。太医院有太医，有工人，不缺照料。王妃一路劳累，救王府已收拾档当。太医院有太医，有工人，不缺照料。看病有甜药吗？主子，树老了，还没死呀。殿下，这是小时候常用的安神汤，周院管依旧方子煎的，喝了睡一觉就不闹了。常公公，殿下喝药，你慌什么？主子，今日那碗药还是那个味儿，可我不能再让它灌进嘴里。明日上朝，我要让父皇看见我没那么疯了。教术、就职，哼，他倒会挑地方。殿下，明日陛下已准他上朝。那姑就在大殿上看我这位皇兄还能怎么演。皇兄在朔州赈灾，救下百姓，余弟心里佩服。只是朔州事杂，皇兄救急又未全好，弟弟有几处不明，不敢不问。朔州颜良行有明账暗账，经言未进入官仓，却私售临县。王府又同黑风寨马匪往来。皇兄，这些事你可知道？严白的不苦，皇兄只记得严苦不苦，怕是被底下人哄了。朔州若落到奸人手中，岂不辜负父皇恩典？请父皇准儿臣派人接管朔州颜良，查明账录。皇兄安心在京养病，免得再被人借名敛财。二殿下所虑周全，朔王病体未愈，却不宜再管地方重务。颜良关乎民生，不可久悬。皇兄，黑风寨是匪，你为何让匪护路？颜良行卖银子，银子又去了哪里？白岩，朔州，你若搭不上时，弟弟替你打也成。程慧，你自己说。腊月初3，北仓放粮200正，老人小孩先领，按手印。腊月初8，盐行卖细盐30斤银子给韩账房记红本。腊月12，大胡子赶走抢粮坏人，没杀人，给粮20袋，不许抢百姓。皇兄背这些是谁教的？韩九郎、顾氏，还是那场山匪？没人教。常喜说，接下来就不会丢，粮丢了，人会哭。你还记得谁偷过粮？高大人偷过，林家也偷过，还有盖红印的人。我的范本不能丢。程坏，才回京就受这些折腾，瞧着又瘦了。本宫来看看你，还记得吗？你母后从前最会这个，你小时候吃的满手都是。甜的娘做的，娘睡了，甜酒不好喝。你小时候聪明，3岁就能背诗，后来凤仪宫那场大把你吓坏了，也把你母后，不提也罢。你小时候聪明，3岁就能背诗，后来凤仪宫那场大火把你吓坏了，也把你母后，不提也罢。程协，你看见谁按着你母后，慢慢说，不怕。疼，好疼！三娘惹的不响了，你乖乖养病。好，不响了，你乖乖养病。娘娘，殿下受不得刺激，那就让他歇着。周院管救病救当，你要看紧些，别让不相干的人乱翻。臣明白。去查朔州，查他身边谁教他说这些话，还有偏殿外头，多添2双眼睛。主子，您刚才是真疼，还是哄他？都是真的。高氏母后做过的味儿，他一提，我就听见那晚的酒盏响。
外头盯得更紧了。让他们盯，越盯越说明这道旧门没锁死。这里上申时，王妃从朔州夹来的，路上换了3回手。不要再说第2遍。送米的人留下了吗？已经出城门了。明日照旧给偏殿送药，药包要干净，别让人看出多一根线头。我要写信，献给父皇，写得好，父皇来看我。就这些。殿下闹一早上了，不让写就撞墙，诸位盯着便是。给父皇看，你偷我的字，烫死我了！快去拿冷布，快去拿冷布！以后少闹。父皇看字，父皇夸我。守门查了10盒，只看到剩饭和药渣。新刺史查账，让他查明账，活账转小铺，粮道换护兵，矿口封土。高明德旧案边粮缺账，只漏1半，3份，不能走一条路。明早药材车出宫，能换出去，可城门查得紧。就医回乡，没人会当保，让车夫在西市换人，第2手走药铺，第3手走缴付，谁也别知道全程。让他查。把高明德和林家的明账摆出去，东宫那几页另藏1半。倒是背得齐。王府做买卖，怕的就是账不齐。今日起，军粮镇粮同验，谁无签押，不许开仓。前朝废矿有瘴气，勿入。写的真像读书人骗人。主子。告诉清河，查周家旧交，也查旧仇。萧成烈把自家人放到朔州，脖子就伸过去了。寿宴上，孤要皇兄当着满朝把这层皮穿不住。陛下寿辰将至，朔王入宴贺寿，殿下可自备寿礼，别误了日子。父皇过生日，我要送大白雪，还要写好字。殿下好好备着，别到时哭闹。哼！殿下头疼。周太医，我想看病，口里有虫子咬。小时候喝的安神汤和现在这个是一样的吗？殿下如今脉象平歇，药量自然倾斜，旧方也要随症加减。现在喝了还能记住饭食，以前喝了就睡好久，那是不是病快好了？殿下若少受惊，或许会见好。太医院旧方抄册没几页真的，王妃找偏方何必找这种晦气东西？王爷头疼，旧方总要对一对。这本是我师傅抄出来的，只剩半册，别说从我这儿来。王妃，外头有人盯。走正门，越躲越像有鬼。陛下看过，也许只是太医院带皮。父皇的朱笔我小时候见过，重一笔，未出会回风。这个像他不是全不知道，只是觉得我一直傻着最省事。陛下看过，也许只是太医院带皮。父皇的朱笔我小时候见过，重一笔，未出会回风。他不是全不知道，只是觉得最傻最省事。寿宴那天呢？让父皇看见我兄亲口注释，好到能说几再好怕啥，不好到那说不出口。便请父皇让他回太医院，养到哪一步得由我自己。这东西也能当寿礼？不是礼，是底。若有人问朔州，我不能空着嘴。韩九郎说盐税比去年稳了3成。裴九川说城防营没乱，魏建山只让人带一句话，矿口还活。主子，明日您怎么答？太清醒不成，太糊涂也不成。能说明白的就慢慢说，说不全的就说还在记，让人觉得我往前走了半步，不是忽然换了个人。
若萧成烈逼得紧，那就站稳。今日不思可，只不再摔回泥里。父皇，皇兄从朔州归来，也备了寿礼吧？父皇今日高兴，皇兄可别藏着。别。儿臣给父皇磕头，愿父皇长寿，少生气。起来吧，你送什么？朔州的盐，以前苦，现在不苦了。儿臣想，父皇吃饭也该吃不苦的。有心。皇兄这些日子确实好了些，不如趁今日说说朔州赈灾，也让父皇宽心。皇兄这些日子确实好了些，不如趁今日说说朔州赈灾，也让父皇宽心。朔州冷，很多人没饭，儿臣让小娃娃先喝粥，老人也先喝。盐洗白了，卖一点银子，抓起抢人，还有账户，兵卒有饭才肯来守门。儿臣记不住谁的名字，可儿臣记得谁让百姓有饭，谁就是替父皇守地方。病是轻了些。是啊，瞧着能听懂话了，慢慢养，兴许还会更好。主子，陛下准您搬回王府，不必再回太医院。门开了就够，后面的路不能再靠装摔出来了。只是休养，没有差事。门开了就够，后面的路不能再靠装摔出来了。王府颜良行账目不清，私售官盐，封铺查办。掌柜照办。大人，今日的粥米还没发，城北灾户。拿灾户押本官，拿人。怎么又疯了？这米昨儿才说不断的。给裴九川送红钱，给魏剑山送黑钱。周某不是查账，是要断我们的账脉和军粮线。颜良行守城防军班诏，未有军签，不许动库。裴将军，你要拦刺史办案？大人办案可以，断军粮不行。大当家让带话，周刺史的家眷3天进了飓风客栈，20多口人，香楼塞满2间院子，不像暂住，想要在朔州插根。他不是替东宫插一刀，是想把铺路盐粮全搬到周家名下。先保命，抓人封铺，家眷长居一样都写清，让经理知道这不是王府喊冤，是东宫的人把朔州刚稳住的锅又掀了。走摇车，第2手换脚夫，第3手进救王府。路上谁问，就说是给王妃送药引。周某封铺抓人，裴九团以为回去。魏剑山查到周家眷属进了朔州，要常住。主子，要不要递牌子进宫？不告状，告状向我护私产，让人去说东宫外戚私抓商贾，盐粮断了，朔州百姓又要饿。朔州盐税较去年同期增3成，粮价也稳了。陛下，外头有话说新任周刺史封了盐粮行，还抓了王府铺里的人。城里怕断粮，已经围铺了，说是查私。盐粮都稳了，怎么又闹？让户部派人去朔州核查盐粮实情。周某办案也别把刚活的地方办死。盐粮都稳了，怎么又闹？说是查私盐。让户部派人去朔州核查盐粮实情。周某办案也别把刚活的地方办死。人在京里手还够得着朔州，那就先动他京里的手。下一刀会落到你身上。从现在起，你身边不能离人。顾家旧案有新疑，奉命提顾氏过堂问话。容我向王爷辞行。罪臣之女，哪来这么多规矩？带走！若有人阻拦，按包庇旧案犯论。不敢，他是孤的，谁也不敢。若我回不来，告诉殿下，别为我露体。蜂王，他做错什么？他熬药记账，陪我说话，他没害人。
主子，地上凉，您身子还没好。我要见父皇。顾氏没做坏事。殿下这是逼宫。这是他给孤计的，迷几钱，要几钱。陛下口谕，顾氏暂回王府，顾家旧案交刑部重核，不必再提审。你不该这么做，太险了。我装了20年，护不住母后，今天若连你也护不住，这病好不好，又有什么用？回府先上药，膝盖肯定轻了。他方才说话倒不像全糊涂。太医院脉案也说，朔王神志较前清明些。这个孩子像是真的在变好，只是变得太慢，也太晚。为承惠祈福，也愿他救急早愈。皇兄若不舒服，就先退下，父皇不会怪你。殿下，为承血祈福，也愿他救急早愈。皇兄若不舒服，就先退下，父皇不会怪你。殿下，皇兄，别忍着。不对，有虫子咬鼻子，这个香臭。陈慧，别闹，香灰脏。父皇闻，臭的。以前娘宫里也有这种臭香，闻了头疼想叫。陛下，香灰中混有西域迷香残渣，可诱救急，乱神志。燕，今日香是谁备的？头疼，想不起来是谁，可是以前也有。娘说别问，别问。法事停了，香炉封存，备香的人全押下去问。主子，您刚才差点就……醒神香囊只能顶一会儿，再多跪半刻，你就撑不住了。差点就疯了，可我不能疯，我一疯，你们都会被他们一个个弄死。今日提到旧香，陛下会查吗？未必查到底，但他会记住香里有鬼。他提到先皇后的旧香，不能再拿旧疾试他，试多了反倒把旧门推开。那怎么办？给他一件差事，表面风光，里头全是刀，让他自己走进去，闭嘴也得闭，开口也得死。父皇，皇兄在朔州赈灾治盐确有成效，如今病也较前好转。儿臣以为可让皇兄担一件轻些的差事，慢慢理政。京中边粮旧账积压多年，牵涉在朔州见过粮路，不如请皇兄协理清查，也算让他有事可做。陈辉，你愿不愿意？儿臣愿意。儿臣在朔州也见过边粮，有些账不对，儿臣能看一点。户部拨2名主事给朔王，先查旧档，不必急。儿臣记住。主子，户部拨来的人还没到，您先歇会儿吧。对方给的是死局，可死局也有粉缝，先按时间排，别急着咬人。殿下召下官协查旧账。你们会看账，孤看得慢。这里几页，先看看有没有错，错了告诉孤，不许往外传。这批粮入的是北边军仓，票却从歙州沿路转，日子也错了3天。会看错账的人留下喝茶，怕事的现在走，孤不怪。裴将军的，韩九郎的旧账，裴九川的人证，魏剑山的山路，3边都能接上。现在还不能亮，先让他们以为我只是在翻纸，慢慢来。第一根钉子得钉稳。裴将军的，韩九郎的旧账，裴九川的人证，魏剑山的山路，3边都能接上。
现在还不能亮，先让他们以为我只是在繁殖。二殿下把您推进来，是想让您查不出被罚，查出来被咬。传朕口谕，明日让朔王来崇明殿，朕要亲自问问他边梁的事。边梁这盘棋，我在朔州就看见了。今日只是他们把棋盘送到我手里，慢慢来。第一根钉子得钉稳。二弟既然想听，那姑就说说。父皇，呈上来。皇兄奉旨清查边梁旧账已有数日，儿臣听说皇兄日夜守着那些账本，想必早已查得一清二楚。今日当着父皇与诸位大人的面，皇兄不如把所得说一说，也免得大家一直悬着心。常喜，呈上来。这是儿臣核对的边梁票账，承平17年腊月有军粮3000担子调折盐又调出，账面上写着已入北仓，可北仓的底账上根本没有这笔，这3000旧粮在路上凭空没了。皇兄，这陈年旧账数据繁杂，你怕是高明德死前藏在暗坑里的旧函。二弟，这东宫的印你不会不认的吧？还有这份口供。裴大将军在朔州寻到了当年经手的2名老校尉，他们按了手印，指证当年是东宫的心腹使拿着盖印的空票，逼他们在收条上签的字。在朔州饿极了时候，那时候王府连条回民都受伤，儿臣回京后，周太医给儿臣换了新方子，这几日头脑清爽了许多，便多看了几页。周院判，朔王的病，果真如他所言。启奏陛下，殿下近来脉象确实平稳了许多，旧疾虽然没有断根，但神志确实已与常人无异。看来你这病是真的好了不少。主子，您刚才在殿上可把奴才吓坏了，您终于不用再装了。不装了，装了20年，也该透口气了。皇兄真是藏得深啊，瞒了父皇，瞒了母后，连姑都被你骗了这么多年。二弟，姑没骗你，姑只是病好了，往后咱们能正经说下话了。父皇，儿臣难辞其咎，自请罚俸半年，以谢天下。儿臣领户部救皇千策之部，还行代乡军仓与地方州府。皇兄只需红色范自履陛下。陛下，二殿下急事。父皇，二弟和诸位大人说的有理，儿臣确实力有不战，不敢贪功独揽。不过边梁案中有一条线是切州沿路与北军仓的直接对接，儿臣在朔州待得久，底下的运粮票和盐引，儿臣认得最准。至于其他大人们去查，全凭3部大人做主。准了，边梁大案由3部会审，朔王专查朔州至北仓一线。主子，您怎么就答应了？大头全被二殿下的人拿去了，您手里就剩这么一条线，能顶什么用？你错了，常喜，殿下让出去的都是萧成烈已经准备丢卒把推出来当替死鬼的烂账。清河说的对，强盗能把东宫和北边那些不安分的人一并拴在上面，他们想拆我权，我就把这根最硬的钉子死死扎进他们的骨头里。清河说的对，才是真正能要他们命的劲。高明德东宫在北边的私兵粮饷全在这条线上。萧成烈以为割了一块腐肉就能把火灭了，他却不知道你手里还攥着定分连寸了中的昆清四人赵云者呢。掌握权，他们权够长，我就把这根最硬的钉子死死扎进他们的骨头里。娘娘，献皇后薨逝前后半个月的脉案药方都在这儿了。本宫听说近来库房受潮，不少旧档都霉烂了。为了防止祖宗规矩断了，这些旧东西今晚便重抄一份，抄完后旧的便烧了吧。娘娘，这太医院规矩，旧当非天子诏，不得撕毁啊！周院长，本宫是在护着太医院的规矩，也是在护着你的命。重抄一份，字迹更清楚，不好吗？王妃，快，他们已经在烧了。快走，别管我！邓公公的手伤得不轻，药库那边怕是待不下去了。殿下，你看这儿，先皇后死前3日用过一味凝神汤，这汤药里配了益智散。领药签的落款不是凤仪宫的女官，这印记是东宫采购药材专用的私印。他们不是临时起意，是用这药生生把我母后熬干了，再把药灌进我的嘴里，让我当了20年的傻子。就当大部分都被烧了，周院长现在躲着我们，以后更查了。他要既然怕我查，那往后我就一页一页从他们肉里往下撕。私卖官盐，暗通王府，封铺查账，赶快拿下！大人，今日周密还没发，外头排着灾户。你也跟我们走。韩九郎，你也跟我们走。西市盐铺账最全，库里也有货。你们要查，先查内检，人放一个，账给你们抬走。舍得？就是，
张九追，铺子没了还能开，人打死了，账就没人记了。刺史有令，军粮牵押不清，册子交府衙复可。册子一离营，明日城防粮车就断。裴九川，裴将军，这是要抗令吗？裴将军若不交，本官只好先停你粮道。东沟这条暗道废了，今日起改走琅琊岭山路，慢3天也不把册子交给你。先护人，再护粮，车少装，分3队走，丢速度，不丢命。高山口仓矿赃账，一个不留。大哥，东西送走，人别回头。矿口能守，人未必守不住。大哥，第2凹还有人。退到第2凹，退到第2凹，外头让给他们，里头谁进谁死。主子，朔州寄信。盐铺丢了，粮道慢3天，魏剑山的副手被抓了。韩九郎丢铺子，认。主子，回信。要不要让裴将军带人救？裴九川先保活人，不争一条路。魏剑山那边能换就换，换不回，别拿第2道山坳去填。周刺史要的就是我们乱救，告诉朔州，藤也先忍住，根没断，就还有账算。主子，沈大人回家路上被人套麻袋，手差点废了。罗大人老母那边昨夜也有人送棺材钉，还有少了半册。方大人今早告病，人也不见了。若怕，我也该走。可这手挨了打，反倒想看到底谁怕这些仗。奴才这就去追方直。别追。现在追，剩下的人今晚就睡不着了。这不是替孤争口气，盐铺被封，掌柜挨打，山口有人被抓，账若翻不清，这些人白疼。下官留下。下官母亲60了，东宫的人说再碰王府记账，下官没骨气。那就走，走之前记住一句，明了被混，就这么说。说完躲2天，别回家。下官对不住。能撑住是本事，知道撑不住也算清醒，别卖命受得太便宜。那就走，走之前记住一句，明日王府会去户部旧库查丙字号编粮卷，你若被问，就这么说。说完躲2天，别回家。殿下，下官对不住。能撑住是本事，知道撑不住也算清醒，别卖命卖得太便宜。王府明日查哪儿？听说户部旧库，丙字号编粮卷。让人守旧库，若他来，就按私分进当拿。少的不是编粮主账，这里有个交叉记号，连着顾家旧案和东宫采美。方直把这个带走了。下一刀不会只冲殿下的账，会冲我来。先查这本，东宫今晚会扑空。先查这本，东宫今晚会扑空。从现在起，你出门带2个人，别逞强。下一刀不会只冲殿下的账，会冲我来。他们若真冲顾家旧案来，躲不掉。朔州的链子一时咬不断，就拿顾氏试试，他最稳的那根梁断了才好看。顾家旧案重启，顾清河涉嫌隐匿旧证，勾连朔州账目，带入内狱候审。上回陛下说重合，不必提审。新政已出，谁敢拦？按同谋论。我跟你们走，别为了我把后面的路走窄。
顾氏只是王府管账的人，要问旧案，就把旧卷拿出来，别只拿人。殿下这句话，下官会记在案上。顾家当年私挪采买银，勾结宫中要吏，此事你认不认？顾家若有罪，旧卷在刑部，请大人开全卷。本官问你，王府账册藏在何处？朔州颜良行与顾家旧案是不是一条线？顾家旧案要重合，就把旧卷都拿出来。嘴硬救不了你，藏卷也救不了你们。先关着，明夜再问，让他想清楚。王府保不了他。主子，咱们不能去宫门跪一回吗？顾姑娘在内狱，那地方吃人啊！上回能跪，是因为他们只想吓他，这回他们等我乱。殿下，这里有个郑怀安，3个月里给太医院药力留参送银，又从东宫采马坊领过空票。郑家远亲，药力，东宫采买，他们怕的不是顾家翻案，是怕顾家旧卷连到母案要线。内狱看守收了银，只带出一句话：顾姑娘说不是限他先旧卷。沈燕，把这条线成3份，常喜，天亮前递给能进朝的御史。原来如此。明日朝上。那顾姑娘呢？先让她出来，出来以后再一笔一笔算。顾家旧案拖，边梁旧账也拖。朕养着三司，是让你们互相推。父皇旧案久悬，正因牵连太广，儿臣以为不如定线，10日内顾案、边梁案都要有结论，免得有人借查案之名拖延。陈慧，你查朔州县也听见了？儿臣听见了。10日太宽，第1日儿臣就有一卷可对。皇兄亦有把握，那点当殿说清。只是会审卷宗里已有顾家与朔州私通粮票的证据，皇兄可别只挑自己想看到。顾家旧案里，这张单子一直压在最底，写的是药材采买，可经手人却在3年后边梁空票里又出现过。一张旧单能说明什么？念。永和13年，内库药力钱通，转手银300两，收郑氏远亲郑怀安票。永和16年，朔州北仓空票仍由郑怀安转出，票委同克安自案记。可印尼是今年京中诛杀，只是新制，边角还裁得齐。顾家若20年前就会用今年的纸，倒真是神通。皇兄查得细，是早有准备。儿臣不是早有准备，是顾清寒在内狱里用指甲记下了几个名字，儿臣补账正好补到这些人。顾家不是主犯，是被推出来挡刀的门面。真正一条线，从内库采买走到边梁空票，再走到朔州北仓。顾氏暂时回府，顾家旧案重合，边梁案3部会审，朔州至北仓一线仍由朔王专查，伪证从何而来？刑部自己查。王妃回家了。让你久等了。陛下口谕，朔王明日单独入崇明殿。邓公公让奴才带一句话：西华门廊下新换了石板，殿下今日别走旧路。改东华门。今日你若进不了崇明殿，前面那些账都白翻了。你该歇着。我在内狱里也没歇，去见陛下，活着去。主子，谁让你传话的？谁让你传话的？老奴眼花，说错路了。朕的公道什么时候也能随便他了？你母后死那天，你是不是看见了什么？看见了。
凤仪宫偏殿有酒器，母后被按在塔边，珠钗掉在地上，有人捂住宫女的嘴，屏风倒了，刀尖停在儿科眉前。那人问儿臣看见什么，儿臣说甜，说母后睡觉觉。后来所有人都告诉儿臣母后是病死的，可儿科那时候就知道他们在骗我。退下吧，朕要想想。这回不是赢了。是把那晚又活了一遍。朔王萧承霄旧疾渐轻，可参与朝政。边梁案、顾家旧案、凤仪宫残局并案核查，1月内成明2台。父皇，皇兄病体虽有奇舍，可3案并查，牵连朝局后宫，恐怕……朕说可理事，便可理事。儿臣领旨。邓福呢？昨日西华门之后，邓福在哪里？昨日西华门之后，邓公公，主子来了。殿下，娘娘当年不是一个人动的手，还有谁？邓福，看着我。还有谁？周院长称病闭门，谁也不见。太医院旧档也封了。把邓福安葬，名字记进案册，不许只写病亡。查，掘地3尺，也要查清楚。1个月，若照原先想的，像是够了。不够，1个月不是收网，是抢命。他们现在杀的不是证据，是时间。主子，接下来怎么查？从今天起，不是谁帮我查，是我带着你们查。顾家旧案查谁推人出来挡刀，边梁案查谁吃军粮，凤仪宫查谁灌酒，谁封口，每一条都写明白。郑皇后以替先皇后超度为名，照当年凤仪宫救人入宫，这2个邓福死前提过，可能知道偏殿内晚。那得立刻把人截下来。他敢点名，就不会只等人开口。送掌印太监，不第3思，让父皇的眼睛先到。你不去救人？送掌印太监，不第3思，让父皇的眼睛先到。你不去救人？去，但不能一个人冲，一个人冲只会被说成朔王扰法事。我要让他们看见火从哪儿起。今日只为姐姐超度，愿旧冤旧苦都散了。今日只为姐姐超度，愿旧怨旧苦都散了。阁下，放开！停下！出来！酒，屏风。皇后娘娘身边的人，陛下，9宫年久，臣妾也险些葬身火中。若有下人自作主张，臣妾愿受失察之责。父皇，先安后宫，再慢慢查。今日母后也是为先皇后祈福，万不可让奸人借机指意见。凤印，皇后禁足宫中，不得再插手后宫事务。凤仪宫旧案，另行彻查。救下一个，没救下另一个。他慌了才会烧，可他越烧这局会快烧。
这局越不会快结束。陛下，北境入冬大雪，边军仓促告急，若再不拨粮，恐有断饷之危。父皇，边关重于泰山，东宫愿协同户部，立刻调拨京郊余粮北上。至于朔州先前的旧账，可容后再理，绝不能耽误了将士口粮。父皇，二弟说的是，但北境缺粮，不是京郊无粮可拨，而是运到账目不清。皇兄，边军等米下锅，你还要在账本上纠缠？儿臣在朔州时见过北仓调度，只要招郡司府衙门临时权门权，凡由朔州北仓边贸道转运的军粮，必须先经朔王府核验票号封拟与押粮人签名，方可由户部放行。程慧，你可知军粮一验若出了差错，边关是要见血的。儿臣明白。儿臣只要30日，30日内若有疑票，王府自会查清，绝不让一斗假粮混入军仓。父皇，皇兄既然肯担这个责，儿臣不敢阻拦。只是军粮一日不达，边军便多一日危险。若因王府核验耽误了行程，这罪名皇兄可担得起？若因王府无故扣留而延误粮期，儿臣自请削决。但我有人在路上私换粮袋、伪造票号，又该当何罪？儿臣请旨，命户部拨一名主事入王府协同核验，若有迟滞，两方同查。准，30日为限。若有延误，唯你是问。这权你吃得太急了。萧成烈正愁找不到你的错处，只要粮车在路上慢了1天，通敌误军的罪名就会扣在你头上。是啊，主子，户部送来的那个主事，一进门就冷着脸，分明是东宫安插进来的眼线。他们不送眼线进来，这出戏就唱不下去了。哼，不把这根刺吞下去，怎么能让他们觉得我已经急了？拳到手了，刀也到喉咙了。清河，把韩九郎送来的暗账理好，明早第一批粮车就该到京郊了。瞧瞧，咱们这位朔王殿下在宫里装了20年的傻子，连尿裤子都是演出来的。可不是嘛，欺瞒皇上，骗了全天下。如今病一好，立刻就去抢户部的差事，这心思深得吓人梦。若真是装疯，那便是欺君大罪。朝廷怎么还让协理军粮？朝廷怎么还让他协理军粮？哟，殿下这是唱哪出啊？装了20年傻，今天不装了，改当街卖乖了。放肆！不卖乖，本王今日坐在这儿，听诸位骂，有什么欺君骗天下的委屈，尽管说，本王让常喜记着。你既没疯，当年先皇后薨逝，你为何不哭不闹？你眼睁睁看着你娘死，自己倒在泥里打滚保命，你算什么孝子？3岁的孩子看着母亲被灌下毒酒，刀尖就顶在眉心。本王若不装疯，今日站在这儿听你骂的，就是一堆枯骨。本王确实病过，也被药压过。若有人要治本王欺君，可以先去查查，20年前太医院是谁给一个3岁的孩子开了整整10年的抑制散。主子，今天记下了36个人名，有几个确实是东宫府上的常客。流言没全压下去，但京里的人开始问，当年是谁在药里动了手脚？萧成烈这一招算是砸了他自己的脚。他们以为装疯是我最怕人提的伤疤，却不知道这伤疤揭开了，底下的血能把他们的干净衣裳全弄脏。殿下，这是第一批开往北境的粮票，共计42路，限2日内核验完毕，否则耽误了车队出京，下官可担待不起。殿下，票据乱了，有几张封密是真的，但押粮官的名字和军部对不上，还有几张名字对，可粮袋出库的戳记是东宫先前的旧嫂子，这分明是故意混进来的。咱们要是全扣下，边军就得断粮；要是放过去，以后查出来就是失职。殿下，真假参半，若按常规法子，2日根本查不完。谁说要按常规法子查？如此失怀，
非常规察案法。第一堆无争议的，立刻盖临验可行，让粮车先出京。那剩下的呢？第二堆名字对不上的盖押后补验，粮车可以走，但户部必派2名随车官同行，一路上丰年若动了，随车官抵罪。第三堆戳印有疑的扣票，扣票不扣粮，粮车由兵部暂管，票据留王府复核。若兵部管的粮少了1斗，兵部担责。主事大人签字吧。若放行的粮出了错，本王担；若随车官私换了粮，户部担；若兵部丢了粮，兵部担。大家都在一条船上，谁也别想干净。你连续2天没合眼了，救急受了药力的引子，不能再这么熬了。萧成烈没能把锅扣在我头上，他不会甘心。票据没能卡死我，下一次他们就要在路上直接动我的人了。老张走官道，老王走水路，老孙走山路，3路分开，丢1路还有2路。水路那条被改了，驿站今早换了一次，是东宫旧吏的远亲。那就别走水路，我的人直接送老张进山，谁敢拦，我剁谁！你一动手，东宫就坐实朔州私兵劫官驿，3条路全断。那你就看着他们一个个被扣。官道南路在青石沟被拦了，说是逃军旧案，人扣在一牢，不许探。水路呢？还没消息。不劫，口供副本走商路，活人走慢路，被扣的人先不抢。韩九郎，把扣人的地方官和东宫往来的账票抄一份，连3送进。你让老张在牢里等死！我比谁都想杀进去，可杀了老张就不是正人，是乱军。将军别愁，我这条腿本来也没好利索，当年押粮摔过一跤，这会儿再断一回，也算圆满了。我答应过送你到京，东西在这儿，他们打我，我没说，腿能废，嘴不能废。宋静，让他们看，扣人的是谁，谁给他引子。活着。主子，韩九郎怎么说？退废了。那帮人真敢动刑啊！你心里有火？有，想杀人的那种，但不能杀。魏剑山想结义，我没让。结了老张就不是人证，是东宫嘴里的乱匪。他们就是要我乱。明早地狱时，别告东宫，只问一句：谁给的胆子私扣汴梁案证人？人活着，口供在，只是慢。他们赢了1步，5天，5天后人进京，这笔账让他们自己送上门来还。老校尉半路被扣，腿都打断了。程烈，你的人手脚太脏。儿臣失察，以你将涉事属官交付有司，只是汴梁案牵涉太广，若件件都这样查下，朝野人心难安。太盛，旧案、汴梁、后宫一并翻。京城已经有人在说，朔王不是病好，是等这一天等了20年。萧承鹤，儿臣只是想替母后讨一句实话。朕知道你不容易，但国体不是1天2天的事，案子可以查，不能把满朝都拖下水。你母后若还在，也不会想看你把自己逼成孤臣。儿臣明白。父皇，皇兄查案辛苦，儿臣不敢再辩。只是母后禁足，旧宫人又被反复盘问，后宫人心惶惶。儿臣恳请父皇准东宫交出涉事属官，但别再让外人私查后宫旧人。二弟说的外人，是指我。凤仪宫旧案暂由掌印太监看管旧人，朔王只查与顾家要县有关的外朝账，不得直接出入后宫盘问。而圣明，汴梁案继续，老校尉必须安全入京。父皇领旨，只是儿臣有疑问，若外朝账查到宫里的人，能不能请掌印太监代为问话？可以，但问话记录要呈朕看。是。朕累了，你们出去吧。皇兄今天退了1步，倒是少见。退1步，才能走更远。二弟应该比我懂。主子，咱们好不容易把封印逼下来，现在又退回去，连后宫旧人都不能直接问了，这不是白打了？不是退，是换路。陛下不是来帮我们翻案，陛下是在试谁更会守规矩。东宫交几个属官，殿下交后宫直接盘问权，两边各退1步，陛下才觉得这盘棋还在他手里。清河说的对，父皇不是偏向我，也不是偏向萧承烈，他怕旧案翻到底，
皇后、东宫、太医院、内廷全都要见血。他要我查，但不要我查得太快。不能直接问后宫，那就让后宫的人自己出来。清河，顾家旧卷里还有一条线，是药材采买。郑怀安、药力、刘申这些人都还在，他们不在宫里，但他们的账在宫里。刘申被调去守皇陵药库，名义上远离京城，实际上一直领郑家暗营。我明日托旧图去找他家人。东宫今天以为我退了，让他们松一口气。等他们松了，药线那边的口子就会自己裂开。三人在淮安有住眷过，盯了2天。顾家当年被抄，说是斯诺采买营，倪逵去和太医院药力刘申，刘申砸宽的出宣灵升临京城，实际上一直整一笔郑家暗营。别进东宫，先找刘申家人。已经让舅父去刘家巷了。分个假消息，先稳住他们1天。王妃，舅舅病重前让我把这个送来，他说若有人查顾家药材，就交给姓顾的姑娘。是凤仪宫的旧址。舅舅病得说不出话了，他之前一直念叨说药不是他开的，只是送药的人，还说酒里比汤里更毒。酒里，这是凝神汤，但药量不对。麻黄、天麻还有一味是抑制散，和太医院旧档里的方子差了一味。不是病死的，是药送进去，酒灌下去，一点一点把母后熬干了。殿下，这些东西能指证药线，但还缺刘申亲口说是谁让他送。刘申病重，说不出话，但人还活着，只要活人还在。明日我去见刘学正，我不刀方帕子疗甲一样。主子，东宫的人肯定也盯着刘申，3样东西太险。这是梦，再等刘申也会死。殿下，刘家巷那边刚才有人翻墙进去，又出来了，穿的是刑部造靴，但用的是细刃。他们动手了。你守着东西，长喜带人跟我走。如果我今晚没回来，把铜牌和帕子交给掌印太监，让他看。是刑部的造靴，造靴，可刀是弯的、细的，像宫里人用的那种。不是汤，酒里，凤文绣。主子，你又一个。他抓过凶手，这金粉不是寻常器物上的。宫中佛堂才用这种老炭，穿刑部造靴，手上沾的是佛堂香灰，灭口的人不是刑部的。刘申是顾家旧案与太医院药线的关联证人，今日刚被传出与王府旧案有关，当夜便被割喉。刑部若连尸都不结，明日下官就在朝上问是谁怕验这具尸。刘申指甲里嵌着金粉，茶盏边是宫中佛堂的檀香灰。他死前抓着本王袖子说了3个字：凤纹绣。尸身交给你们，这3样东西本王留底。主子，刘申死了，母案口供断了，咱们手里就剩血帕、药方、铜牌，还有他这半句话。他不是白死，他告诉我酒里，告诉我凤纹绣，这半句话和血帕、药方、铜牌能对上。药方是凝神汤，铜牌是凤仪宫偏殿的领药牌，血帕是凤仪宫旧制，金粉是宫中佛堂器物上的，加上刘申的遗言，5样东西能互相指，还不够定罪，但够让所有人看见母后不是病死的。明日早朝，我要把这些东西摆到太极殿上。殿下，这次不是王府私查，是朝廷案卷。刘申死了，死前说酒里，说凤纹绣，他指甲里嵌着宫中佛堂的金粉，茶盏边是佛堂檀香灰。他藏了20年的东西，是一张凝神汤旧方，席梅凤仪太极宫沾月殿的9宫铜牌，3篇验药，张印太监宫中旧帕，只验物不指人。若验出来是儿臣潘养，儿臣自请削爵。陛下，刘申尸身摆在刑达门前，百姓围了一夜，若不验，只怕明日京城传得更难听。准，验物不验人，朔王不得借机判料后宫。儿臣领旨。年代久远，药性已散，无法验明。这是顾家当年采买同批药材的流量记录，麻黄、天麻还有一味抑制散。太医院若验不出，就把旧档调出来，对照药性。这等陈年旧档，岂是说调就调的？验，方中确有抑制散，
此药久服可慢损神智，脆弱气血。说，确是此药。死者指甲内嵌有金粉，与宫中佛堂金器表面磨损痕迹相符，颈部伤口细窄，凶器为弯刃，与内侍常用的细刃吻合。这绣法是凤仪宫旧制，帕角凤尾是先皇后身边的工人一针一针绣的。殿下，4项血证全入卷，旧药方、灵药桶牌、凤仪宫血帕、留神尸检，4项并列。虽不能直接定郑皇后的罪，但足以证明先皇后并非单纯病亡。邓东宫，您没白死。血证立住了，立住了。代价是留神死了，邓福死了，旧内侍烧死了，3个人换1卷血证。东宫下一步不会再用暗杀这种小刀了，他们会把案子抬成国本之政。陛下，朔王病愈未久，便翻后宫查军粮，摆尸刑部门口。如今京城流言四起，边军人心不稳。臣斗胆直言，朔王这是以效民逼父，以旧案逼楚。朔王核验粮票，导致军粮车队绕路，北仓军需已迟至3日。若再不断，边军恐有断响之危。北京将士在雪里啃冻饼，京城却在为一个死了20年的旧要塞摆事。末将办法查案重要，还是边关将士的命重要？父皇，儿臣愿接受边粮会审，也愿交出涉事属官，但请父皇暂停朔王查案权，至少等边军粮草平稳，再以凤仪宫就案。国本若摇，边关若乱，谁都担不起。父皇，儿臣今日不征后宫旧案，儿臣只请3日后在边粮大议上公开朔州明至北仓一线。若3日后儿臣说不清粮车为何迟滞，儿臣自己交出核验权。皇兄既然肯等3日，儿臣无异议。只是这3日内，皇兄不得再公开议论凤仪宫旧案，免得朝野再生事端。准。3日后边粮大议，朔王专属朔州至北仓县。这3日不得再公开议论凤仪宫，退朝。主子，您怎么不当面把老校尉的口供、韩九郎的账本全拿出来？他们骂您逼楚，您就让他们骂。3日够干什么呀？殿下，东宫今日把案子抬成国本之政，已经不只是查案了，他们是要逼陛下在稳国本和查旧案之间选。3日后再议，东宫会准备得更充分。他们铺的网越大，收的时候才装得下更多人。今天我把底牌全翻出来，他们只会割一层皮，断尾逃生。3日够亮路证据同时入京吗？韩九郎的账走商队，老校尉由裴九川亲兵护送，魏建山护矿路铁票和血证补件，3路同天入京，不提前惊动他们。不，所以今天您是故意让他们以为您没牌了，让他们以为我快输。3日后，他们才会把所有人都摆到那张大议桌上。殿下，边将联名、户部总账、救赎认罪3样齐了。明日大议，朔王拿什么翻？他在等朔州的账，让人盯紧南门，有商队进京，先扣下查。是。韩长房，东宫的人在南门加了一梗，专门查商队。分2路，药楼走西门，旧衣包从北门角门进，今夜必须进城。粮票，东宫旧衣，我认得。老丈，城门快到了，城主。边粮案人证，奉旨入京，谁敢拦？明日大议上自己说。大哥，送信送到，别回头！别回头！账箱在半路被人砍过一刀，好在里面是铁皮衬的，颜良对接账全在这儿。不会人道，口供党同志们颓废了，人没死，兄弟们死在社川，一个被刀捅进胸口。殿下，你答应过不让他们白死。走吧，该让他们看看什么叫铁证。2个兄弟死在城外，一个被箭射穿，一个被刀捅进胸口。殿下，你答应过不让他们白死。陛下，北境大雪封山，军粮迟滞已达3日，若再不放行，边军恐有哗变之危。此皆因朔王核验程序冗杂，立刻刁难所致。父皇，皇兄临现在是急中无军，儿臣实能体谅，请父皇下旨停了王核验，交由3部严办。二弟，粮车慢了，你便如此急不可耐？皇兄，事实在前，你还要狡辩？抬上来。这是韩九郎用命保下的颜良对接账，这是魏建山从刀口下抢回的边粮私运山路图。边粮确实慢了，但慢的不是王府核验的粮，你去不你屏障的气，你撕了后龙。陛下，你冤枉！你血口喷人，是不是这庭要线之日？人血口喷，嘴里念着凤纹绣，这案子还要怎么干？
你们！陛下！陛下！陛下！传太医！快传太医！殿下，陛下还昏迷着，太医院说，怕是一时半会儿醒不来。传孤守御，即刻起，孤代行监国之权。殿下有何吩咐？朔王萧成辉在殿上气倒陛下，更勾结朔州马匪，意图弑君，调3000禁军，将旧王府给孤围死了。无辜守魑，一只苍蝇也不许放出来。皇兄，你逼得太急，就别怪孤不留活口。朔王殿下，朔州黑风寨马匪魏剑山已被查实进京劫狱，意图弑君。此乃魏剑山与王府往来的反书。魏大当家昨日才送来口供，今夜变成了弑君的马匪，刑部鞭明后，连日子都懒得对了吗？王妃不必多言，奉监国太子令，让他们封。王府涉嫌谋逆，即刻封锁。干什么呢？王爷高热未退，这是太医院下午送来的清热药，只是这药里多了一味苦参，药性冲了。奴婢正准备让药童送回太医院更换。真苦，快去快回，别在后门磨蹭。找死！天啊！屈爷饶命，奴才该死。皇兄，孤给你3日时间想清楚，3日后若无陛下人守纪，王府上下按叛替罪满门抄斩。黑签送出去了，但朔州离京城，快马也要3日。3日，够他把朔州也一并烧了。我们能熬，就看魏剑山和裴九云能不能把这口锅顶住。黑风寨马匪听着，魏剑山通敌谋反，其副手已伏诛，敢有负隅顽抗者，这便是下场。大当家，不能冲啊！外头是3000边军，冲出去就是送死。老二是为了保矿图才被抓的，不冲山头，退到第1道山坳，把滚石和火药都备好了。今晚老子要让这帮官兵拿命来填这个沟。走，一个活口不留！放火！大当家，别管我，继续砸！韩九郎的账还没走远，给老子顶住了！账本呢？矿图呢？你吃呢？大人，都烧干净了，只在卧房里搜出这个。烧了也无妨，有了这份反书，京里的差足够交了。大人，都烧干净了，只在卧房里搜出这个。烧了也无妨，有了这份反书，京里的差足够交了。裴九川勾结黑风寨马匪，暗通朔王谋反。今奉监国太子令，即刻解除裴九川兵权，由新任统领接掌城防营。说我谋反，拿证据来。这是太子手令，魏剑山已服部，反书在此。裴九圈，你若抗命，就地格杀。城防营听令，今日起，本将接掌全营，敢有异动者，以叛军论处。将军，黑将军带我们守粮道护灾民，会被兄弟们一口饭，这事得查清楚。再敢多嘴，军法处置。将军，我们信你。反了你们！来人，把这几个一并锁了。高明德当年克扣军饷，逼你们压空票粮，害死了多少兄弟？东宫姓萧的，现在又要拿你们当刀，去杀给你们发粮的槊给我的。这兵符，兵不离粮，粮不离兵，今日谁要夺这5000个肚子，跟着槊王才有活路！裴九川，
你这是造反！等朝廷大军一到，你和硕王都得死。要死，也死在守粮的道上。滚！从今日起，朔州城门只开不关，百姓能走，粮不能断。谁要进城拿人，从老子身上踩过去！黑签到了，天亮前，库里1粒米1勺盐，一锭银子都不能留。都散了，这可是咱们攒了2年的家底儿。家底是用来活人的，周进士天亮就来抄铺，留给他的只能是空壳。老赵，你带3车米，走北向周棚，分给城北老弱。老刘，你带2车盐，拆成小包，从药铺后门过，塞给脚夫家，每户分一点，不许多拿，不许走同一条巷。韩长房，咱们这条命是王法给的，今晚就当还了。配方和活账抄一份藏进药车夹层，送裴将军那边。底本烧。韩爷，咱们辛辛苦苦建的盐行就这么没了。铺子没了还能再开，人没了，账就真死了。周刺史的人已经到街头了。左安道去裴将军大营，钥匙给裴九科，他知道怎么用。走，账本，银子盐样一样都不许漏。韩九郎呢？银子呢？盐呢？配方呢？分了，发给城里的百姓，记在王府的账上。大人要查，去百姓家里一家一家收吧。大人，韩某先走一步，这间空壳铺子留给您交差。去，追，给我追！裴九川杀了朝廷命官，庆事务中国，捉单到招走。朔州有5000城防兵，若真反了，得调边军围剿。北京军方，朔州粮豆丁，3处边仓见底，10万边军3日内有余不断粮。北京那边若3日内接不上粮，边军先乱，那还围剿朔州，谁去开粮道？那就先杀了朔王。朔王死了，裴九川和韩九郎还能替谁运粮？末将已派刀斧手去救王府，随时可动手。陛下有口谕，把朔王带来，朕要钦听。在朕钦听之前，谁敢动他，谁就是抗旨。奉监国太子令，朔王住手！都不许动！殿下，北京断粮，边军快乱了，朝中无人能接，陛下要您上殿。昨天你们锁我说我是叛逆，今天你们劈开铁链说边军快乱了，姑的命在你们眼里就这么不值钱？去吧，不是为了他们，是为了朔州那些把命交给你的人。程回，朔州，你说？父皇，裴九川夺营是因周刺史克扣军饷在先，韩九郎散粮是因百姓断团在即，魏建山护路是因边粮私运暗道一直有人偷用，他们不是反，是活不下去。能，但裴九川、九郎、魏建山3人若死，粮道就彻底断了。父皇若要救边军，先保他们不被叛命。明日大朝，文武百官都来，朕倾听朔州边粮旧案，一并听清。父皇，朔州城防营杀官夺营，黑风寨马匪进京劫狱，颜良行卷银潜逃，3把刀同时反。皇兄若说不知情，谁信？请父皇先定朔王通匪之罪。抬进来。陛下，末将张守田押送北仓军粮，朕高明德逼末将签空票，说粮已入仓，可北仓根本没有那3000担粮，末将不从，被关进1国宫。上面写清了，空票粮的去向：东宫采玉坊、郑淮安，一张口供，死无对证。还有账，这是韩九郎用命保下的账，每一笔空票粮都有对沿路凭账记录。承平17年腊月3000担，承平18年3月2000担，同年9月1500担，3笔合计6500担，全从朔州沿路转出，票尾押的是东宫旧印。这是魏建山从北沟山口抢下的私运暗路图，图上标了3条线，全是从朔州沿路通往北境私仓的暗道。二弟，你说魏建山是匪，可他护的这条路恰好就是你偷运军粮的路。这都是你编的！账本砸在脸上，你说疼不疼？裴九川、周将小3个月领卖给林家，你说魏建山是匪，在护路之前，一个散的不是官役，周王明德、动员连良行自己挣的一分在杀，他选了护路，你们替东宫遮掩了6年，今日当着父皇的面自己说，还是我替你们说？
臣认错。东宫采花坊曾以军需为名，从户部调过空票，臣不敢拦。北京私仓的粮有一部分是东宫转运的，臣只知是补亏空，不知是私吞。陛下问，周刺史现在何处？周刺史正在押解进京的路上，他手里的伪证是东宫伪造的反书。魏建山的副手在死前已经招了，拿下。父皇，儿臣是您的儿子。陛下口谕，二皇子萧成烈勾结外臣，私吞军粮，暂押宗正寺，待母案一并查清。你赢了军粮，可母案你还是没证人。刘申死了，旧宫人死的死，疯的疯，你拿什么定母后的罪？刘申死前给我留了5样东西，你很快就知道够不够。父皇，军粮案已清，儿臣请开母案。陛下问可有新政？有，刘申死了，但他死前给儿臣留了5样东西，方子里有麻黄、天麻，还有一味益智散。太医院当年给先皇后开的，不是安神药，是慢毒。此方却与当年太医院存档不符。存档方中无益智散，但这张方子上的笔记是前任院判的。这是刘申当年领药的铜牌，背面刻着凤仪宫偏殿，每次领药都盖东中采玉坊的私印，印印相符。这是母后死前擦过嘴角的帕子，刘申把它藏了20年。帕角绣纹是凤仪宫旧制。一块帕子能证明什么？谁知道是不是你先弄脏的？我能证明顾家当年被抄是因采买药材。可我翻遍了顾家旧账，发现同一批药草麻黄、天麻、益智散与刘申藏的药方完全一致，而且太医院药渣流量记录里也有一味益智散，领药人签名是东宫采药房郑怀安。先皇后不是病死的，是被这副药一天熬干了气血。这是从刘申指甲缝里刮出的金粉，和凶手留在茶盏边的檀香灰。金粉来自宫中佛堂金器，檀香灰是宫中佛堂专用的老檀。刘申死前抓着儿臣的袖子，说了3个字：他只是药文正望名参汤加益智散，药师是当年凤仪宫偏殿的长侍宫女，而那个宫女是郑皇后从娘家带进宫里的。舅舅说酒比汤更毒，他看见母后不是病死的，东西是被人在下毒脚里断药，一点一点害死的。而这一切，郑皇后知情，东宫采玉坊经手，太医院有人配合，人证物证全在这里。陛下口谕，废除郑皇后，押入冷宫待审。二皇子萧成烈暂押宗正寺，待全部案卷查清后再议。父皇，儿臣还有一证。这是太医院20年前的旧档抄本，里面记着，儿臣3岁那年，太医院奉旨给儿臣开了一副药，药名叫益智散。这笔记是陛下的。父皇，您当年就知道母后不是病死的。您知道太医院开的凝神汤里有益智散，您知道凤仪宫偏殿那晚有人灌了毒酒，您知道3岁的儿臣被人用刀指着眉心，您知道儿臣吓得咬了舌头，满嘴是血。可您什么都没做，您让太医院继续给儿臣喂益智散，一喂就是10年。您用这碗药把儿臣变成一个傻子，一个不会说话、不会告状、不会替母后喊冤的傻子。在臣地上爬，吃地上的毒酒，您都看见了，您为什么不救他？陛下，传太医，快传太医！陛下，中风了，太医院说，怕是再难开口。今日退朝，明日再议。陛下手谕，二皇子萧成烈勾结外臣，私吞军粮，参与构陷先皇后，即日起废黜储位，贬为庶人，终生幽禁宗正寺。我要见父皇！皇长子萧成害沉冤得雪，旧疾已清，复立为太子，暂领监国之权。文武百官悉听调遣。这个您还记得吗？母后死的那天，儿臣手里攥着它，骨掉在地上，被屏风压住。儿臣捡起来的时候，上面沾了母后的血。可您什么都没做，您批了这道朱批，让太医院给儿臣喂益智散，一喂就是10年。您用这碗药
把儿臣变成了一个不会说话、不会告状、不会替母后喊冤的傻子。父皇，您为什么不救他？他被人按在榻上灌毒酒，指甲抓破了颈锐，您在哪儿？儿臣在地上爬，满嘴是血，您都看见了，您为什么不救？这不就是郑梦？您怕郑家，怕朝局，怕翻案，可您不怕母后死，也不怕儿臣变成傻子，那儿臣也不怕您了。主子，陛下中风了，还能活，但说不了话了。母后，案子结了，郑氏赐死，萧成烈废了，太医院和采药房的人，该削爵的削爵，该除名的除名，刘申、邓福、旧内侍，名字都记进了案册。这个是儿臣3岁那年攥着的，上面有您的血，也有儿臣的血。儿臣洗干净了，以后不带了，您可以放心了。儿臣不傻了，也不用再装了。裴九川，城防营那边你自己挑，想留在朔州继续带兵，还是进京？留朔州，那5000个兵我带了2别人，我不放心。再说北境粮道也只有我收。封靖北将军，监管北境粮道，朔州城防营仍是你的。韩九郎，殿下，颜良行虽然烧了，但账还在。我算了一路。京城的盐税、朔州的商路，还有北境的军粮调度，都得重新理。给我一张桌子，1把算盘，够了。户部侍郎专理盐铁与天下商道，你的账以后不用藏着，摆在朝堂上算。我这种粗人就不进京了，刀还是脏的，手也洗不白。但黑风寨的兄弟得有个交代。黑风寨招安改为北沟护路营，你任同训名字刻的出席罔替。死去矿路和商道还是你护，但第3条不许再结。成，以后谁再叫我马匪，我拿这道文书抽他脸。尝尝，不是宫中做的，是清河在灶房自己蒸的。太甜，还是盐好吃。你这种粗人分不出好坏。累吗？不累。以后我们都不用再装了。这场夜我们一起走。